醋溜白菜。嘿，这菜好，一学一躲。冬储大白菜，它在外边的筋太多，所以呢，是中间这个心里边还是好一点。对，在选材的方面，哎，好在哪儿？嗯，其实这醋溜白菜第一个要点就说出来了。第二个呢，那就是刀工了。哎，刀工，抹刀，抹刀，放点盐，杀一杀的水气。它这第二个要点出来了。哎，一般的白菜人家不杀，醋溜白菜呢，蒜是必须得放的。对，葱呢不起主要的味道，然后有个干辣椒，它这里边没姜，又有姜不好吃。完了，这是第三点，第三点很重要。兑个醋溜白菜的汁儿啊，米醋80克，鲜味酱油60克，然后呢放点糖，中和一下这个酱油当中的豆苦味儿，盐3克，淀粉，这是玉米淀粉。把这个锅里边啊放上底油，油温啊60度吧。辣椒变少样，对，棕色。大火，大火，一直是大火煸炒，煸到这白菜啊，基本上要透明了，它就透了。行啊，对，咱们汁儿还要放点香油。汁儿倒进锅之后，只要是淀粉不化了，包在原料上面就可以了。翻脸是入锅了啊！入锅了，香味出来了。溜呢要比别的菜的汁气要大一点，哎，表面光泽红亮。醋溜白菜，这我还特别爱吃。第一口，里边有蒜香、醋香、辣香。这个白菜的脆嫩，就是选料的时候一定是靠中间往里的这个白菜瓣好一些，在刀工处理上2毫米半到3毫米厚，这个厚度你还合适，汁儿的量啊要把握好，少了就体验不出来挂的这么多汁儿，不叫溜，太多了就会出的满盘子的汤。干辣椒一定要炸到这种棕红色，它才能出那种香味儿。等这个碗芡下锅之后，不要忙着去使劲去搅它，糊化了使勺推推推两下，翻一下就可以出锅了。